甜甜的，非常易入口，可以减少喉咙敏感症状，舒缓咳嗽不适。材料和做法都非常简单。想知道如何做，欢迎继续看下去。在欧美国家，洋葱有蔬菜皇后的美称，是很有益的蔬菜。将洋葱洗净，切头尾，剥皮，切块。在中医角度，洋葱味辛，性温，可温中散寒，行气消食。苹果可以用蛇果或普通苹果。将苹果洗净，削皮。苹果味甘，性凉，可润肺、生津、开胃。去腥，切块。放水中有助减慢氧化。蒜头抗菌力强，同时可抗炎、抗氧化。一个盘，一个碗倒放在盘上，在碗四周放苹果和洋葱。洋葱和苹果皆含有胡皮素，有研究指出胡皮素有抗氧化、抗发炎、抗过敏的功效，有助减少敏感症状。最后加上蒜头，不用加水，包羊脂，放炖中隔水炖也可以。压力煲大火煮，煮至第二条压力线，转小火煮10分钟，关火解压。如果用普通煲，就大火蒸半小时。煮好后，将所有材料加起。因为虹吸现象，苹果、洋葱水跑到碗里。煮日式咖喱、煲鸡汤时，可加入这些材料，一点都不浪费。把碗拿起就会看到精华所在。秋冬天气乾燥，喉咙易乾和敏感，容易引起咳嗽。这时候喝苹果洋葱水，可舒缓喉咙敏感，减少敏感性咳嗽。平时喝苹果洋葱水可当保健，增强免疫力，自然少生病。苹果洋葱水味道甜甜的，无论大人小孩也会喜欢喝。